弦五三十二拍四面墙，前奏八个八拍，现在开始来分解。右脚起跳，向右斜前踏并踏扁，同时双手转三圈拍手，踏并踏扁拍。左脚向左斜前一样的动作，踏并踏拍拍。第二小节，右脚斜后退扁，退。左脚左斜后退点，退点，右脚侧踏，双手同时左上举出去，五六换手，七八。第三小节做 Charleston， 右脚前踏踢后退点，踏踢退点，进恰恰踏等二分之一，进恰恰踏等二分之一。第四小节，左手叉腰，右手斜上举，四、二、三、四，左转九十，爵士转九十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全舞结束。现在开始来数拍，右脚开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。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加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全舞结束。